其实我在歌唱的习惯中不喜欢提咬字这个概念啊，因为咬吧，你习惯性就会使劲儿给人感觉，我更习惯于把它说成念字，就像念词、念诗句、念白话文一样。那么就是说，我们的所谓的咬字，它其实是要达到一种所谓的什么，一种声音的稳定性，一种声音效果，给人这种什么歌唱的过程中能够很清晰的表达你所谓的这种语言，而且还能够怎么样？大前提是能够怎么样？不损伤你的这些地方，让你这儿不难受。所以这与此同时呢，他就会怎么样？很多人就会疯狂的在这里使劲儿，其实是不对的啊。我们大前提一定是什么呀？很多人他是没有解决喉这个问题，就是所谓的喉咙的多余的力量，你比如说挤喉、提喉、压喉这些地方没有解决，然后在这个前提下，你的这个后通道有没有用上？你在这个前提下你能够用上，你的声音可以轻轻的念，它慢慢它能产生那种什么所谓被动的效果。你比如我轻轻的念，今夕何夕兮，很多人是达不到这种放松效果的。他认为的那个靠前，它是什么？今夕何，他认为的是这种声音，其实不是的，它是能够自由过气流的声音。那这种声音它听起来亮吗？未必亮，它只是放松，能清晰。这种声音它就已经把元音就抓住了。那么我们最终呈现出来的效果，它是一个多维度交织的效果，就是你有清晰的一个咬字，清晰没有喉咙压力的咬字，你配合了一部分你通道的一个状态，它出来的声音它是今夕是这样的声音。然后这种声音呢，你再给予它一定的气压的流动，气压的一个支持，它声音它出来的效果就是今夕，它是这样的声音，这样它才是一个完整的效果。今夕何夕兮，你看你还能松下来，它是这样的。要不你为什么听有一些人在唱的时候，唱着前边声音可以集中，然后唱到后边声音一下弱下来了，可以这样，对吧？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咬字跟你的腔体去配合，所以单独其实在念字的时候，它那个声音不用太结实。很多人是因为把这个咬字疯狂的去找上口盖，或者疯狂的靠前。我不是说找这个地方不对啊，它是对的，只是很多人做这个状态本身来说的话，他忽略了很多别的东西。其实做这个只是一点，就单独你做对这个，它未必会给你声音就是让你有很大的质变，能有一定程度上的放松。但是你最终形成一个好的声音，尤其是中高音区，它一定是多维度交织，就是你要考虑2到3点同时去做，你的声音才是呀，你看这种是放松的呀，但这种是连接的呀，气压呀，同时做这几点呀，它才能出这种，你看它也靠前呀，它才有这种音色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正确的看待这件事情啊，给大家做分享。